环境部今仔日针对资源循环相关修正草案，要来听环保团体意见哦。有环团是批评讲，垃圾减量循环的成本是比较小调较悬，环境部嘛无提供诱因，等到有可能会造成农地甲环境的污染。南投垃圾区减量，去盖焚化炉。 环团到环境部抗议，因为环境部要开会讨论废弃物清理法和资源回收再利用法修法。环团指出，修法针对非法乱倒垃圾，罚金加1500万，但是台南客家罗西案业者不法得利就超过20亿，罚的比赚的少。环境部各以法律鼓励焚化炉等等危害环境的设施，环团认为垃圾要对源头减量为主。那即摆要伫个民间吼。 全台上大第个山区要起焚化炉吼，伊是要起一个事业性废弃物的700栋的焚化炉吼，这真对阮的第个产业是造成的足大的影响。在台湾呢，显然废弃物弃置就变成一个什么成本极低、风险低，可是高获利这样的一个犯罪行为，所以我们主张啊，最低本刑它要往上调到至少3年。 环团表示，政府虽然要削资源再利用，不过再生循环的成本比焚化炉高真多，因认为对垃圾减量和资源回收再利用无帮助。垃圾焚化炉来说，它就是比很多资源循环的技术便宜，比很多甚至也比民营的一些事业废弃物焚化厂还要便宜，所以成为事业废弃物抢进的黑洞。 环团嘛建议，针对业者要把废弃物送去焚化炉，也是掩埋场，就扣空污税，也是废弃物管理税等等，专款专用，管制垃圾量和促进资源循环。环境部表示会尊重环保团体的立场，搁考虑其他的利害关系再修法。记者邢平仪台北报道。